台湾过去所做的半导体跟电子是为了消费者电子，包括手机啦、电脑啦，还有一些电子设备，整个的这个进程呢，到这几年来是可以把这两个优势啊，电子跟半导体呢结合到汽车方面。大家如果回想过去20年啊，最早进入这个电动车，应该如果以特斯拉来看是2004年，但是真正特斯拉呢，真正开始啊有一点进展，特别是在这个新的这个车型方面呢，应该是说它在2012-13年左右真正开始做 Model S。就 S for Sports 这个车型啊，那为什么大家会注意到那个？因为续航力比较长，然后它的使用场景也比较像车子。那么之前做的一些车子呢，可能都不是很能够适应这个市场。那其实我是2014年底啊开始筹备做蔚来汽车嘛。那2015年就开始启动，那个时候在中国是大概七八年前，已经有第一个是启动的这个因素是政府的这个支持啊补贴，然后第二个就是真正也在电池还有电机部分的这个开发到了一个新的阶段。那么当然可以说特斯拉是其中的一个主要的参与者，但是其他的人也慢慢注意到这个市场的重要性，所以大概是在我认为大概七八年前真正开始。那到最近这两年，大家知道，特别在疫情啊之后，这个整个电动车的爆发。如果你以半导体跟电子业啊，虽然说台湾的两个宝石，我们叫做在整个 diamond in the rough 里面这个展现出来，但是说这两个产业呢，其实它都是做 B2B 的，它并没有真正说做一个自己可以给消费者用的品牌啊，特别是半导体方面。那在真正 to C 的这个市场里，大家看到国外的一些品牌，那整个的效益呢是比较宏观的，它能够真正接触到市场，然后在不同的消费者领域达到那个目标。那么台湾过去所做的半导体跟电子是为了消费者电子，包括手机啦、电脑啦，还有一些电子设备，这个整个的这个进程呢，到这几年来应该说我们是可以把这两个优势啊，电子跟半导体呢结合到汽车方面。但是我们不要把它说我们做车子，我们可以把它想成是我们要在这个四个轮子上面造一部这个电脑或者是手机，这样子的话我们可能会更容易。那怎么去让这两个产业呢它的优势互补，主要就是说在整个自动化跟将来 AI 的进程里面，都能够更快的达到你设计 design house 的半导体加上 foundry 啊，包括 TSMC 啊、UMC 啊这些。那么在这个电子方面呢，不管电子五哥也好，电子七雄也好，反正你怎么叫都没关系，但是它已经形成一个部落，这个部落呢，更多的能够结合力量，大家一起合作，然后达到啊我刚刚讲的这个 computer 或者是 iPhone on Wheels 这样子的一个 concept。 其实就是说如果你以整个汽车业或者以电子业或者半导体业来讲，它都是我刚所谓的这个部落群啊，它自己各形成一个部落，但是他们呢互相都没有机会更深入的沟通。那 MH 在一个平台的角色，它能够扮演一个 ecosystem， 就是一个生态系统。这个生态系统
大家都可以讲生态了，但其实讲穿了就是说，我怎么把你这个对用户的服务做到最好最极致，让我们所谓的functional， 也就是在整个的这个规格化的这个进程里面移动到客户端，让客户端能够更感受到这个事情。那以前呢，很多的技术单位都是把东西做好规格化以后然后你使用吧。那 MH 是在做一个 go to market 的一个 umbrella， 也就是说我有不同的市场，这些市场呢它的感受是我要让新一世代的这个年轻人或者新的这个消费者更好的使用这么智能的聪明的这个设备，然后让客户体验做到极致。这些端端需要一个组织来做，那 MIH 就义不容辞要做这个事。那怎么把半导体跟电子业，比如说我设计了一个好的这个软体，这个软体呢需要这个电子的 PCB 板，把这个 PCB 板接受这个软体来做运算做操作，然后呢需要这样子的 SOC 半导体。那 MI 就是从最终的 end game 来看这个事情。我如果要达到这样子的一个自动驾驶，或者是一个这个防毒软体，或者说我要做成一个能够跟 5G 跟云端沟通的这个 IoT， 这个软件这个客户的这个需求可以得到满足，推到电子，推到半导体，把这一串全部串起来，就我们在做这个事。台湾的这个优势就是说我们有很好的infrastructure， 包括在制程方面，包括在过去啊这么40年来在整个环境跟政府跟这个市场上面的诱导，让他能够很健康的培养出最好的这一些人才，包括台湾在大家知道在大专院校的这个储备，特别很多的这个人才也都从海外有学习回来，甚至进入国际社会的一部分。那这个是台湾的一个很大的优势，但是台湾现在看起来最大的挑战还是是不是自己可以成为世界供应链的一份子。目前看起来渐渐的所谓因为有很多 political 这个政治上的问题，他要 de-risk， 所以他把这个危险的因素呢要去除，就是他要更多的区域性的这个供应链，造成供应链的分裂。所以这个是将来台湾碰到，因为我们过去太全球化了，我们过去供应了全球所有的半导体，所有的电子业这些零部件，但将来是不是能够在区域化的时候你可以到各个地区去复制，这我觉得是一个我们会碰到的一个挑战。我觉得台湾的一个比较大的优势是台湾人的韧性比较强啊，所以我们如果今天要去东南亚，我们南进就南进，我们要西进就西进，我们如果真的要跟日韩结合，我们就跟日韩结合，因为毕竟台湾的国际的接轨的这个能力也是蛮强的。那另外一个就是说在文化上面呢，新一代的世代是真的看的世面比较多了，所以我们可以在这里做 POC 的能力比较大，虽然小，但是呢做 proof of concept 比较容易。你要在一个大市场做 proof of concept 还真挺不容易，因为它有 diversity， 比如说你今天要在这个美国那么大一个市场做一个 POC，他会问你说你是哪一党的，你是南方还是北方的，你是西岸还是东岸的，你是中西部的还是这个保守派的还是民主派。所以美国人虽然说一个文化融入，但是他的 diversity 太多了。那台湾就是一个比较简单的一个族群，这个族群呢希望是把它变成一个科技的系岛。那这个事情我觉得我们有机会，就这个大家核心齐力，
把这个 POC 做好，做好以后我们在别的地方复制，这个复制会很快，因为现在的以现在的科技跟 AI， 如果你把 concept 做好，这个 concept 做了，比如说我们今天要做 smart city， 我们可以在台湾做一个很简单的 smart city， 包括长照中心，包括 medical center， 包括这个 logistic 啊，包括甚至 campus， 还有所有 fleet 所需要的东西，把它做好以后。我们今天要去日本，要去美国，要去欧洲，或是甚至要去一些跟我们台湾 right size 的国家复制，我们会很简单。其实你说困难，我觉得把它用挑战来说吧，啊，因为过去呢，在人才的培育啊，我觉得过去我刚刚讲40年来有很多的铺垫嘛，但是这几年呢，我觉得我们人才方面啊，因为不只是因为这个整个市场的因素，台湾市场比较小嘛，所以挑战方面就是说我们一定要全球化，一定要走向全世界。台湾目前呢，如果说以做这个汽车来讲，这是一个比较大的挑战，因为汽车市场比较小啊，那进口车占了一半的份额，这个是一个很大的挑战。但是呢，如果你把它放宽来看，你做的是全世界的市场，那就不是这么一回事。但是你要进入全世界，你必须要有国际的人才啊，这个是一个很大的挑战。另外一个就是要能够很开放式，我们 MH 所推动了 open， 然后能够 collaborate， 能够合作啊，能够更开放啊，能够跟别人合作，这个呢对现今的这个情况是一个比较大的挑战。因为很多的以前做，不管是我刚刚讲的这些电子业的啊，还有半导体，它是有挑战性，所以它的那个整个系统是封闭的啊，做这个就只能做这个啊，做这个客户，然后这条线就是一个 silo。 但是将来现在碰到的就是说，我们希望它真正能够 open， 像我刚刚说一个 open agnostic collaborate 的这个系统里，大家互相合作，所以要抛掉一些成见，要求同存异，这个精神上是一个很大的挑战，文化上也是一个很大的挑战啊。另外一个最终的就是说，你能不能在这三年的疫情完了以后，真正将心比心的跟别的地方合作？那这个事情就要抛掉，包括很多智慧财产权，你是真是开放开给别人看吗？还是说你要采取一个你开发的很快，所以别人跟不上，这样子你 open 就比较不会有你的担心？我觉得这对我们来讲，文化跟心理上都是一个很大的挑战。你说过啊，在所有的科技业里面，最担心的就是怕被人家抄嘛 ，copyright。其实我们跟所有的 partner 讲的都是就是将心比心，我们希望我们开发出来的东西能够更多人使用，而不是只有某一小部分人使用。那我觉得在过去这两年，一开始大家觉得说啊，这东西弄完让你们就抄袭，是不是会有这个红海的人就把它据为己有了？其实 MH 它是一个公开的平台，是一个开放的平台，所以并不是红海独自拥有，而是由大家一起来做这个事。这个事情我想做过去这两年讲了很多遍，然后慢慢有人开始相信了，MH 不是 made in 红海， MH 是 make it happen， 最后 MH 是 money is here。 那这些事情大家开始讲，一开始觉得我在开玩笑，大家现在比较知道说啊，原来 Jack 你会带我们一起去赚钱。如果有了，就我刚刚讲的 ,endgame 是 make 这个 money is here, 然后中间是 make it happen, 然后 original, make it in 红海不 make it in 红海 ,it doesn't matter, 是不是这个样？如果你今天看到特斯拉的市场，它因为是异军突起嘛，所以在特斯拉的那个 B2C 的这个所谓消费者市场里面，特斯拉降价大家跟着降价，那一窝蜂的就是准备跟着
特斯拉对决，但我倒不认为台湾需要去做这样子一个动作，因为那些人都已经做了100年车了，然后这个发觉有一个新的这个玩家进来了，然后他们用100年的经验要去跟一个只做几年的，但是是非常非常的不一样的，特别是软体定义的一个企业来竞争。因为特斯拉自从他把 Tesla 那个 motor 拿掉，他不是汽车公司的，他是一个科技公司，现在他说他是能源公司。那你怎么去用汽车公司的想法去跟能源公司或者是科技公司竞争呢？那是完全风马牛不相及。所以我觉得我们应该是想说，诶，是不是我们能够把真正的最棒的部分，就是去把它打开，把这个 Pandora Box 打开，让人家觉得像一个安卓，然后所有的年轻的好的很棒的这些公司呢，科技公司也好，新创公司也好，它能够跳上来帮我们开发新的这个 solution。 这个 solution 呢是真正是跟用户绑在一块的，这个、用户绑在一块的这些，它呢能够创造一些创新之外，它还有 recurring 的 revenue， 它是可以不停的迭代，不停的让你的这些解决方案呢在市场上赚取一定的利润。这些东西呢我觉得台湾有机会，因为我们现在处在一个地缘政治的一个节点，这个节点呢可以让我们同时跟中国大陆，也可以跟中国大陆以外的这些所谓在西方世界里面做连结，那这样子的一个开放平台，吸引更多的人来上面做这个开发，然后另外同时可以运用一些在传统企业里面最优良的硬体配合这个软体，我相信台湾是有机会当然挑战很大，但是我觉得这个是我们跟人家不一样。最后一个不一样的是，然后我们注重 B2B 市场，我们不要只注重 B2C， 所以我们会 B2B2C， 也就是说如果你今天我做的是白牌的，你今天要一个任何一个品牌要做一部车子，我可以给你一个车子，然后你贴牌，或者是说你要其实你只要一个滑板，我就给你一个滑板就好。这样子的话我们真的有机会，因为我们把它做标准化跟模组化，所以我们的成本，我们的优势是建立在除了在所有的半导体跟电子零部件之外呢，我们还建立在软体的基础上，就变成一个软件定义这个消费这个汽车的这个一个解决方案。我觉得这样的话我们台湾比较有机会。很高兴啊，能够跟大家分享啊，就刚进学校的时候，我那时候真的需要一些 guidance， 但是我觉得我自己摸索出来的 guidance 在这么多年啊，第一个就是你一定要去 embrace different， 就是你要去拥抱跟你不同意见的人，然后你要做一个比较大的改变啊。以前的习惯并不见得是不好，但是你可以更好，可以更好呢，要做更大的改变，改变是一个很大的力量。那另外一个就是说，一定要能够跟大的事情放在一起，所以也就是说你在看事情看整个视野看大的时候，你会想到说你最后得到的 end game 的结果要什么，然后就是我刚刚讲的那个 user 端，你最后的 user 端你需要什么，然后你再去推往前推说你要做什么去符合那个需求。所以你今天说如果我将来10年我要达到我要做一个很棒的自动驾驶的工程师，或者说你要做一个很棒的这个车型，那你把那个目标定出来，然后呢你这10年你要做什么事情，你有一个很清楚的轮廓。那这个事情呢对一般人来讲啊，这个他想的可能都是因为迫于生活的压力嘛，就是看得比较近。那我会建议年轻的学子们能够看得更远一点，然后把那个目标定出来了，说不定
你如果定的越严，你达到目标啊，你的这个力度要需要更大。这样子的话，你可以训练你自己。也就我刚刚讲，除了这个，我可把它 summarize， 就是一定要去拥抱不一样，而且要做一个很大自我的改变。另外一个就得到一个 target， 一个 end game 的这个想法，然后中间呢，你去 think big， 然后 move fast， 想得大一点，走得快一点。那这个世界上，现在的一个主要最能够制胜的因素还是速度。如果速度快，所有的东西就会有机会，在你的面前，展现给你一个很大的机会。Imagine there's no heaven. No below us. Nothing to kill or die for.Nothing listens to. Imagine all the people living for the day. Woo-hoo. You may say I'm a dreamer.But I'm not the only one. I hope someday you will join us. And the world will be as one.